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虎年爱班二号林建甫。今天我要演说的题目是我最难忘的一件事。珍惜下来这次的旅游，这句话一直回荡在我的心中。心中的计时器一直在倒数，当它数到零的时候，我就会像闹钟一样兴奋的睡不着。但在那之前，我们家人都绞尽脑汁地找寻一个好玩的行程，终于过了不久，找到了一个适合男女老少出游的大阪游。我也邀约了同学加入我们出国的行列，行程很丰富，更是回忆满满。其中有几项令我们家人期待不已的地点，像是可以吸收知识以及见闻的海游馆，还有环球影城里面的哈利波特魔法世界，运用了全新的电影技术，让你仿佛身临其境，置身其中，尖叫声连连。还有可以制作专属于自己拉面的拉面博物馆。终于到了出发的那一天，我们家人在桃园机场跟大家会合后，快乐的旅程就此展开了。经过三个多小时的飞行，我们到达了填海造地的人工岛，24小时起降的关西成田机场。抵达饭店后，我们准备好休息，进行明天的影城攻略。隔天，我们带我前往期待已久的行程，也就是环球影城。地铁咻咻咻的一下子就到达了目的地。首先，我们在环球影城体验的游乐设施就是《魔鬼终结者》2.3D 立体秀。画面一展开时，就有许多机器人出现在荧幕中。魔鬼终结者骑着摩托车前往去猎杀机器人，好刺激哦！还有许多游乐设施等着我去体验。之后几天的行程有前往全世界最大的水族馆海游馆，里面有580万种、数以万计的太平洋沿海生物，令我们惊叹不已。还有京都有马温泉附近的积木博物馆，里面的展示品令我们小朋友看得目不转睛。还有和歌山桂志川线的小玉电车，里面装满了猫咪的布置，让小朋友雀跃不已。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很快，五天的行程一下子就结束了。希望以后也可以和家人一起出游。谢谢大家，我的演说到此结束。